团队精神正能量的句子。一，一支优秀的团队塑造出优秀团队文化，一个优秀的团队文化酿造出优秀的人。二，一人强不是强，再强也是一只羊，团队强才是强，团结起来就是狼。三，一个人想要成功，除了自身要有较高的素质，还必须要有能够同别人合作的精神。四，只有团结才有强大的能量，凝聚在一起才是团队。五，凝聚团队，聚焦目标，为梦想创造无限可能。六，能用众力则无敌于天下矣，能用众智则无畏于圣人矣。七，心往一处使叫团队，力往一处使叫团伙。八，一堆沙子是松散的，可是它和水泥、石子、水混杂后，比花岗岩还坚韧。九，同一个目标携手共进，同一个梦想合作共赢。十，失败的团队没有成功者，成功的团队成就每一个人。